体育10月22日讯，作者 Kevin Proudon ESPN 撰稿人。联盟今天公布罚单，因为在同火箭与湖人的比赛中大打出手，布兰登·英格拉姆被禁赛4场，朗多被禁赛3场，克里斯·保罗被禁赛2场，这张罚单对双方有何影响？湖人火箭冲突处罚结果，保罗禁赛2场，朗多禁赛3场，英格拉姆4场。火箭湖人比赛爆发剧烈冲突，对湖人们而言时极糟糕，因为禁赛一次性失去两个首发，从来就没有什么好时机之说，但对于湖人们而言，眼下这个时间点太糟糕了。今年休赛期湖人得到了勒布朗詹姆斯，他们正在磨合中，朗多和英格拉姆被禁赛等于剥夺了湖人磨合建立化学反应的时间，而且湖人接下来的对手中有一些西部季后赛级别的球队，湖人现赛季前9场比赛对手都是西部球队，其中有6个对手是上赛季的季后赛球队，接下来4场比赛湖人的对手中有季前赛是被预测新赛季战绩跟湖人差不多的马刺和掘金，如果新赛季西部格局跟上赛季一样，西部第3到西部第9之间只差3个胜场，那么每一场比赛都至关重要。湖人因为要磨合已经在开局落后，这次禁赛可能会让他们在赛季初挖下一个更大的坑。球哥机会来了，朗多被禁赛后，球哥博尔肯定会进入首发。上赛季他打了52场，其中有50场是首发，但赛季前2场他作为朗多的替补出战。波尔因为夏天接受了膝盖手术而缺席了季前赛多数比赛，但是昨天赛后他表示自己已经完全康复，已经准备好出战。同火箭一战波尔打了26分钟，因为训练营期间训练量受到限制，波尔跟湖人新首发阵容一起在场的机会并不多，他唯一一次首发是季前赛最后一场，但当时湖人首发基本都轮休，其中包括詹姆斯，所以在朗多被禁赛期间，波尔有机会证明自己在同湖人其他首发一起在场时能打出高效率。前2场比赛朗多场均能拿下13分 10.5 个助攻，湖人如何分配出场时间，即便波尔身体100%健康，湖人也不会让他在赛季初打40分钟，当波尔下场休息时谁来替换上场，沃顿需要搞清楚。湖人阵中另一个传统控卫是埃莱克斯·卡鲁索，他身背双向合同，但詹姆斯也是个选择。上赛季博尔伤情时，英格拉姆偶尔会填补他的位置空缺。据统计，上赛季英格拉姆有267分钟在场时身边没控卫，那段时间湖人的进攻依然高效，百回合拿下 112.8 分，远高于他们赛季 104.2 分的进攻效率值。但当卡鲁索打控卫，湖人百回合只得到 101.2 分，侧翼位置上湖人有充足选择，波图前2场只打了45分钟，比斯利在首战只打了2分钟，上一场干脆没上场。火箭有充足人手取代保罗，虽然上赛季西部决赛火箭在保罗伤停的情况下连输第6场和第7场，但当火箭面对实力更弱些的对手时，他们并不惧怕保罗休战。上赛季常规赛保罗伤停24场，火箭15胜9负，火箭可能会更多依赖新援麦卡威。上一场打湖人，麦卡威只打了2分钟，不过火箭会更多让詹姆斯、哈登和埃里克戈登组织，让他们打双后卫战术，这样侧翼位置上就需要更多球员站出来。上一场麦克德安东尼第一次让卡梅隆安东尼出现在3号位，跟坦克抢佩拉一起在场，赛程对火箭也有利。今天火箭背靠背打快船，但他们还是在斯台普斯中心打，不需要舟车劳顿，之后他们将有2天休息时间，下一场他们会在主场打爵士。从1打到5